中国海警今天上午发布消息，今年7月2号，福建海警局为泉州近海依法登检查扣一艘涉嫌非法捕捞的台湾省级渔船，船上的船员5名载有渔货物1335公斤，福建海警局以该船涉嫌非法捕捞水产品立案侦办。经前期调查取证，丁某等4名船员违法情节轻微，不予追究刑事责任，于今天安排返回台湾。另一名涉案人员仍在进一步调查中。